要么就是打不着人。W 技能 ，W 技能没用啊！这逃跑技能、进场技能随便放，不需要预判。大招需要空，那不傻子吗？那大招，那大招的范围伤害，那是随便摁的，那都。那你不能人家搁那么老远，然后你搁原地摁个大吧？那不叫预判，那叫有点傻。奶妈不是也要预判吗？是要预判啊。什么意思呢？就是预判的英雄都会比较厉害啊，也不是都会比较厉害，预判的英雄可能会很厉害，但也有不厉害的。但是不预判的英雄都不太行。不急啊，我还有血瓶，这就叫什么勾引。拜拜，我溜了。你好吧。他以为他能杀得了我，闪现过来，我一手嗑药，一个 E 加平 A 接点烟，他 A 不出来，我一个闪现。嗯。这就是为什么我要卖饼干买血瓶，知道吧？血瓶可以直接给你加50多点血，血瓶75点血，血瓶50%的生命或法力回复额度，75点血。走位，走位，走位，走位。这不行了啊，这得溜了。我操，小伙子，走位，走位。还行吧，可以接受。这不双杀了吗？给我控一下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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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给我控一下。确实绝望了。绝望光环。没有关系，先打个骸骨。其实这奥恩跟我吃的馅儿差不了太多吧，没什么太大的事儿啊，事情不会很大。怎么的，又来人了？没来人，你给我对。哎呦，这小防御塔。这波啊，我们有小饼干，
只要不被他抠着，我们就不会死，知道吧？注意啊，他的抠，抠了就减速了，知道吗？这波可以打 ，W 一点盐 ，A 抠，小饼干。哎呦，这给我吐死了，挺难受啊。有点狗屎运的意思了，正好烫死。完了。人马六了，人马六了。哎呀，每一回他都有人给推呀，挺烦人的。来吧，小伙子，打一架。哎，是塔皮。还行，他现在不是特别幼，还能打得动。回家。分离者我就不出了。对面这把都比较脆，像什么永恩这这那那的，我们就直接一手三项配一个收集者。奥恩没了呢，去哪去了？啊，出来了，布甲还加小反甲，哎呦天，真是绝望！哎呀，我闪一手吧。就发现这艾克呀，我操了，真的，他咋这么能来呢？不过他闪交了，还行。兄弟，你吃我两波兵，你没他等级高。能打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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来，我们家这左一怎么没什么用啊？技能呢？没蓝，那就没办法了，出个三项还可以。平 A 流左一，小心点啊，这艾克我估计下去了。
对面艾克挺会玩，他跟我在那藏大招，大招不学，不到死天大招不学。真幼啊这东西。不行，我伤害不够。我把那药瓶卖了以后，我感觉我跟他打不了了，我没法跟他耗了。也就是相当于他天生比我多了250滴血。一个小熊渣有点耗不了了，先出黑切，我这把都没准备跟他打了。其实我不太想出那种团队装，其实我现在跟他打费劲，也是那艾克赶克出现的问题。他一直抓我，你知道吗？他很烦。我一要杀他，他就过来；我一要杀他，就过来。哎，我一杀他，他就帮推线；我一杀他，就帮推线，挺烦人。挺讨厌，这艾克挺会玩。我们家吧，这银马吃我这么多的，吃我这么多波线啊，没有起到一点作用。人家十级他八级，相当于他这些线全部白吃。那吃的不是这些线一点用没有，没有一点点用。还不抓人。给了吧，我这去不了啊，这我不想在上路待了，我想把这塔给它放了。他根本不抓人，你看见没有？人家打完了，他跑过去了。我想想要不要着急这一把。算了，不着急。和直播班女都是一起开的吗？对呀、啊，对呀、啊。没有冲突啊，他自己出的直播伴侣 OBS 模式啊。难杀，这可怎么整？成混了呀！
再这么混下去，这前期拿不到银头会出问题，我得快点拿银头，前期积累优势，你要到中期你再去积累优势，你积累不着了，你知道吗？中期就积累不到优势了。这把这永恩挺弱的，多欺负欺负这永恩。杀 AD， 三二一，别急别急。哇，900块钱这 ADC 呀、啊，有这么贵吗？拿下回家。好贵呀、啊，这 ADC 900，他杀了几个人啊？啊，他杀了9个人，我这咋这么狠呢？直接从裤裆里掏出我们的收集者，我的水银海。哎呀，我想出西地海。这样式的吸地太慢了，你知道吗？杀老头来，这老头也值300，把他拿下。居然是永霜老头，我没想到。哎，永霜固定几秒，我都没见过人出这玩意儿呢。老头一枚 ADC 不是弟弟了吗？嗯，过来来支援一波，从右边要过去。杀，双杀，这收集者虚区就是爽，把中塔拔了。不着急跟他打啊，给我放大，这把我还需要一个影魔刀，先回家。我想想是先出影魔刀还是先出幽梦，先出幽梦吧。先出幽梦跑得快，要不然移动速度太慢了。这左一捡技能不随便捡吗？一直捡呢，捡闪现呢，闪现怎么不要啊？对，这不随便捡吗？这个艾克在出杀银书啊，别千万别送这艾克，兄弟们，走。这人会玩的，看得出来这个艾克呀有点东西，我们先把这红打了，别自己走啊。谁都可以送，艾克不能送，艾克杀起来游戏就结束了。我们家的阵容艾克杀起来谁也留不住他，没有控制。快来这里，
这老头一看左边就是有眼儿啊，这位置肯定都有眼儿。我需要一个眼儿，这永恩别往前面踹呀！这都没让我动弹，哎呦我操！你往他前面踹干什么呢？你是？不行，我还是得盯着这艾克，我盯别人，这团战打不了。你别往那边走了，一会儿死了。杀起来了！干啥呀？要打大龙？就怕这艾克杀起来，怕啥来啥。有没有闪现？可以，杀这个。怎么的呀？这是不想要了！我这一看呢，这是打大龙，打大龙，打大龙，打大龙！快快快快！其他人都是弟弟，快点打大龙就完事了。包括那卡莎都是个弟弟，快点的。艾克让你浪。你在干嘛呀？这，哎，我操！真鸡巴烦！走吧，艾克活了。你为什么不过来打大龙呢？打龙啊，为什么不打呀？那 ADC 干哈呢？这卢锡安呢，为啥不走呢？真来气，不听话，你能不能听看我信号啊，兄弟们啊，人想不想玩？哎呀，这简直头痛。看我信号，你不看我信号，那艾克我跟你说，25层杀人书游戏就结束。这么幼呢？傻漏，我这咋这么幼呢？这帮人不听话，你知道吧？够呛，游戏结束。这艾克是个代练，赢不了。那有大招，去不了。你怕吧，并不是怕他多厉害，你怕就怕那他们玩的吧太次了，而且他不听话，你知道吧？他不听你话，他自己特别有主意。你跟他说走，哎，我不走，我就不走。抢人头，
打不过他，我跟他打，秒我600法强，不行。他妈17级。你俩就对，就继续往出除啊，就继续除去。啥意思啊？倒不是怕他有多厉害，他老杀我队友，叫走不走。而且我们家没控制，这控制技能太少了，这里头有眼儿，把眼儿给我排了。老头还养哪查眼儿，操的全是眼儿。出个大影魔刀，出破甲，这得出破甲了，这不出破甲打不动，得要大破甲，小破甲还不行，黑切都没用。我也慢慢杀他队友得了。我们找到永恩啊，找死。我没法上啊，你们人都哪去了？那左一怎么还挂机了呢？真是有病。哎，玩的真是恶心。这有什么好挂机的呢？你说。没事，让他挂吧。回家出破甲。让他挂，然后吧，一会儿算逃跑，给他举报了。这杀人数马上就全没。1950。死死吧，没办法了，这波找机会没找到，隐身了。老头挺烦人的，
聚聚，下一把。其实我们中期打回来好几波，你知道吗？那条大龙本来我们能拿的，那个卢仙不知道干嘛去了，去右边跟人打架去。